常规如果出现咳嗽的情况呢，我们可以选择像后背的肺腧穴进行一个按揉，先摸到小孩子的肩胛骨内侧，肩胛骨内侧大概1个和指头的地方，你就手指头放在他的肩胛骨内侧进行一个按揉。孩子的肺经在手上的一个穴位，在他的无名指的螺纹面，我们常规操作用油轻轻油沾了以后做介质，然后可以进行一个旋推。常规操作呢是旋推大概200到300下这样。